我出小五，我出唐三，我出唐三的爸爸唐昊。小组成功，颜色恢复。哇，恢复一点点了，该我了。那我就出彩虹朋友，那我就出黄彩虹朋友。这样也太简单了吧？那我就出绿彩虹朋友。小组成功，颜色恢复。哇，又恢复一个颜色啦！这样子啊，我们要把颜色全部恢复完，才能离开这个颜色王国。我可不想一直在这里待着，我想回学校呢。那我们3个可都要配合好了，要出简单一点。好，我就出羊了个羊里面的啊。别记住了，我出玉米，这个我也知道。那我就出火把，那我就出线团。回答正确，颜色恢复。耶，又恢复了一格哎，嘿嘿。这次啊，我也出个简单一点的，那我就出 Come on 的 way ABC。那我就出巴巴米米小汉堡。你们出这些，我知道了，你们都出了，我出什么呀？一时想不起来了。哎呀，快讲呀！快点呀！我出面条仙子啊！小组失败，颜色消失。那都不是小朋友们的爱好。我记错了，那是我弟弟妹妹喜欢看的动画片。明明，你忘了吗？雷霆嘎巴武器哈拉士都是爱好呀。行了，我们快出吧，我想离开这个鬼地方。小南，你出个简单一点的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我这一次出一个蓝孔雀。那我就出亮彩仙子，那我就出冰公主。小组成功，颜色恢复。哇，终于恢复了一点，嘿嘿。该我了，我就出一个熊洞。这样也太简单了吧？这不是《熊出没》里面的吗？那我就出吉吉国王，那我就出光头强。小组成功，颜色恢复。耶！还有最后一格了，我们加油！那是出简单一点哦。那行吧，来一个天上飞的吧，比较简单。那我就出喜鹊。那我就出老鹰，大鹏展翅，天上飞的。那我就出鸵鸟。鸵鸟不是的，面面不是天上飞的，它是地上走的。对，鸵鸟会飞。哎呀，不会。会。